不敢保证以后我们的生活一定会一帆风顺，但是我敢保证，无论好坏，我一直都在，我一直都陪着你，让你像林老师一样理直气壮，理所当然。林之孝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买个破烂花想骗我一辈子啊！这不情况紧急吗？还没买到戒指，我之后补给你一个。嫁给我好吗？我不愿意。认真的说，我的女孩。